记录美好生活，美好生活从修打印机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云，今天我们来修这款惠普 M104A 啊。这个是惠普公司生产的啊，不是三星的生产线。但这个机器也不咋地啊，是骨粉分离的，粉盒爱坏，骨也爱坏，然后除了壳子啥也没有。我们今天来检测一下它有什么故障。这个回来时候，店员跟我说是客户描述是咯楞咯楞响，我们具体啥情况也不知道，来开机检测一下。找点纸来，听见声音了吗？的确是有咯楞咯楞的啊。现在是正常。屏幕这是有报错啊！就绪了，啥玩意儿？走纸出纸正常，然后机器有这种咯楞咯楞的响，看一下这效果，这都不用瞅，这肯定是鼓上的问题。但是谁知道这是鼓芯儿还是充电滚？我告诉你是啥，两个点折起来，看它的粗度。如果粗度跟鼓芯一样，就是鼓芯；如果粗度跟充电滚一样，就是充电滚。从这个上来看，它应该是充电滚。又教你一招啊，学不到我就不负责了。然后这效果应该是它自己能换耗材，我们不管，主要找到那个声音。这怎么听都像是静止离合器，就那电磁铁始终是咯噔咯噔工作，但是我们打测试页它并没有上多张。有可能是离合器工作以后那台纸板动。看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我找着问题了，出来，看不着吧？来，再往跟前来，门打开，合上，看，瞅那里头啊，看到了？再起开，再关上，看里头那纸，抬到一半它又下去，然后又起来，看到了吗？又下去了，跟我蒙的故障完全一样。来吧，既然蒙到问题，我们关闭电源，取掉纸张，拔掉电源线。这机器别告诉我又是脱衣服啊，还行。侧面两颗黑螺丝，拆下。这机器市面上不少啊，还挺便宜的，几百块钱，非常的便宜。但是它问题也多，耗材也贵。今儿要是有功夫的话，后面还俩机器。9点了。
看看啊，那2台机器要是不着急的话，我们就给它做个大保养，也不是大保养，就是拆下来看看它都具体都有什么值钱的东西啊。如果时间不允许，我们就这样。后面有螺丝，那肯定先从后面往前拆呗。按照惠普的一贯案例，底下，哎呀，底下没螺丝吧？底下没螺丝，但我看见像有卡扣呢。没有。搓纸轮分页器在底下能看到。我们现在要的是离合器，所以说不管它了，拆侧门。底下还是一字儿上工具。跟惠普1020是一个番数。你这败家玩意儿，来看看吧。那个离合器如果长时间老化，这有个离合器，这离合器是啥呀？这是个离合器，这是台纸的，但是这里头好像是有个离合器。叭叭半天，把粉盒拿来看看吧。啊，那个是搓纸离合器，这个是管台纸离合器啊。我们来装上，来从侧面看一下。比那个1518是啥机器还简单，比那复杂。人那最起码是三星代工的，就一个鼓，这家伙倒好，骨粉分离。开机，我看看这，看到了。来吧。你看，再往跟前来，打开前盖，台纸离合器你发现了吗？它又抬开了。还好这离合器在这儿，非常好拆。只要对位离合器，这全拆下来啊。抬，又不抬了，哎，刚说完又抬了。问题肯定在这儿了，我们开始拆。视频角度有点高，我们调整一下。先把离合器这个固定铁板取下来，底下这里还有一个。然后我们就会看到这个离合器啊。离合器它为什么自动吸合呢？离合器有问题，还是主板给它供电出问题了？想少拆都够呛啊！如果要是侧板子上，就得拆呀。海绵肯定没问题，但是它不停的吸合，这是个问题。这底下是管抬升的。来吧，逼掉机器。
开始给它全部脱衣服，给它光溜检查。拔掉电源线，取出纸张，然后翻转机器。把这面的衣服给它脱下来。底下抠一抠。主板、电源板还是惠普原来的样子啊，主板也没啥变化，也像是惠普的，但是这是电源，然后给劈开了，里头是高压那部分。没有用啊，拆这面还得回来呀。线都是在哪儿来的？拆盖，前盖应该是卡扣设计啊。惠普的应该是从底下拆。蒙对了。真简单，下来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这个离合器是在这儿，在这儿呢，在这儿到这儿，操作面板取下来，还够不着，换一个。然后把它放到旁边啊，带着排线呢，取下前面的铁壳。看见激光器的固定螺丝了吗？没有螺丝啊，就这个挂到里头，然后把它往下一打就开了。上两天修那个2025就是这个情况啊。你想简简单单拆下来下不来呢。这铁板跟1020一个反手，应该是在里头挂着呢。反盒取出来吧，看搁手能碰着吧。啊，碰着了，还行，勾的不是挺深。奶奶个腿儿，得把底下纸盒拿下来。想简简单单的修都不让。哎，下来了。哎，这地方挂到那个机架上啊，
这个地方挂机架上。啥也没有。看看它的样子吧。这装的时候还得注意呢啊，一定要给它装上。如果不装上的话，没有字儿。这是开关、激光器、DC 板、电机。现在是啥情况？就是纸盒抬升的这个一直工作。我们主要来看看它吧。把面板这个装回来，然后吸骨取过来装回，还能装进去吗？还行。像这种情况应该是可以工作的。然后我们看看这两根线是在哪儿啊？找到。这儿找到了，这个接头是，把它放到这儿，然后机器挪过来，面冲大家，接通电源，打开电源开关，自己亮了。我们来看这离合器，看到吗？报错了，报错无所谓。看离合器，开机，继续。这个玩意儿不给信号，它不可能工作。看它是自己工作。电磁铁不应该坏，应该是控制电的问题。整不好这块小板有毛病了。一会儿把离合器拆下来，测一下它的阻值。阻值正常的话，估计就这个板有毛病了。拔掉线，拔掉线，拔掉排线。不好拔，难道有锁扣吗？不要生拔了，拔掉。完了，这也拔不下来，这个下来了。如果拔不下来，不要生拔啊。把这个锁扣打开，抬起来，这个锁打开，抬起。现在翻转还翻不过来呢。排线没事，直接拔就行。这个不好啊，
下来了。离合器不是升把的，看这里有个小卡子，看到吗？你得按着它，要不就往上抬。没用，抠吧，完了，抠掉了。对这俩小眼儿，给它送出去吧。哎，出来了。看到这上面的配件了吗？1、2、3几个芯片，几个二极管，这还有个6个腿的芯片。然后你看这面，光偶、电容没有了，知道怎么修了吧？下个视频就是测线圈、测组织啊，然后测这小板。好了，我耀云，今天视频就和大家聊到这里，拜拜。